过一段爱情，从来没有说出口，却默默坚持了很多年，最后会是什么结局？是错过，还是终于等到命运给出的答案？最近，一部充满甜蜜、温柔和宿命感的作品，悄悄吸引了不少观众的注意。它就是由翟依莹和沈浩南主演的《暗恋成婚》。光是这个名字就已经让人忍不住好奇，暗恋为什么最后会变成婚姻？两个明明彼此靠近，却始终没有真正说出口的人，究竟经历了什么？而这一次，翟依莹和沈浩南带来的不只是一个简单的甜宠爱情故事，更像是在告诉观众，有些爱情从来都不需要轰轰烈烈，它可能藏在一次次默默的关注里，藏在多年没有说出口的话里，也藏在两个人一次次擦肩而过，却始终没有真正放下的心里。故事最让人心动的地方，就是这种明明喜欢，却不敢说的感觉。现实中的爱情，很多时候并没有电视剧那么直接，不是每一句喜欢都能马上得到回应，不是每一次心动都能立刻走到一起。有些人喜欢一个人，可以喜欢很久，久到这份感情已经变成了生活的一部分。表面上看起来，他们只是普通朋友，甚至有时候连朋友都算不上。可是，只要对方出现，目光还是会不自觉地停留。只要听到对方的名字，心里还是会有一点波澜。而暗恋成婚最特别的地方，就是把这种细微的情感放大了。翟依莹饰演的角色，并不是一个只会等待爱情降临的女孩，她有自己的生活，有自己的选择，也有属于自己的坚持。可是感情这件事情，却始终藏在她心里最柔软的地方。她可能没有说过一句特别直白的"我爱你"，但很多细节都已经替她说出了答案。而沈浩南饰演的男主，同样不是那种一出场就疯狂表白的霸道男主，他的感情更加克制，更加安静，甚至很多时候，观众都需要通过他的眼神、动作和选择，才能慢慢发现他的真实想法。这也让两个人之间的关系变得非常有意思，因为观众知道他们之间有感情，可是他们自己却偏偏不愿意把最后那层窗户纸捅破。于是，一场漫长的暗恋开始了。有人说，暗恋最甜的时候是对方不知道，但暗恋最痛苦的地方，也恰恰是对方不知道。你可以默默关心一个人，可以记住他的习惯，可以在他需要的时候出现，甚至可以为了他做很多事情。可是，当对方问一句为什么的时候，你却只能笑着说，没什么。这三个字，或许就是很多暗恋故事里最让人心酸的答案。暗恋成婚没有把这种感情处理得特别夸张，反而通过很多生活化的瞬间，让观众慢慢进入两个人的世界。他们的距离并不遥远，真正遥远的是那一句始终没有说出口的话。而故事真正的转折，也正是从这里开始。当命运把两个人重新推到一起的时候，他们竟然走进了一段婚姻关系。这时候，很多观众可能都会问，如果两个人本来就喜欢彼此，为什么不早点说？如果早一点表白，是不是一切都会变得简单？可是爱情从来不是一道数学题，并不是知道答案就一定能够写出正确的过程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害怕失去，所以不敢靠近。喜欢一个人，却害怕自己的感情成为对方的负担，于是宁愿把喜欢藏起来，宁愿站在远处看着对方幸福。可是多年以后，当两个人再次站在彼此面前时，才突然发现，原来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自己真正放不下的人，还是那个最熟悉的身影。于是，婚姻成为了他们重新认识彼此的开始。这也是这部作品最甜的地方，因为他们不是一见钟情，而是已经认识很久以后，才真正开始学会爱对方。从陌生到熟悉，从克制到靠近，从小心翼翼到慢慢放下防备。这种感情的发展速度可能没有传统甜宠剧那么猛烈，但是它有一种非常特别的温度，那就是陪伴感。翟依莹和沈浩南之间的化学反应也成为了观众关注的重点。两个人站在一起的时候，并不是那种非常刻意的偶像剧感，反而有一种很自然的情侣氛围。一个眼神，
一个小小的动作，甚至一句看起来非常普通的话，都可能让观众瞬间开始磕糖。尤其是在婚后关系逐渐升温的部分，原本藏在心里的感情开始一点一点浮出水面。曾经不敢说的话，现在终于有机会说出来；曾经不敢靠近的人，现在却每天都出现在自己身边。这种反差，正是暗恋成婚最容易让人上头的地方。因为最甜的不是我喜欢你，而是多年以后，你突然发现，原来你喜欢的人也一直喜欢着你。原来那些你以为只是自己的单方面心动，其实从来都不是单方面。这就是所谓的双向奔赴，只不过他们的奔赴来得比较晚，而这种迟来的回应也让故事多了一份温柔。很多观众在看这样的剧情时，可能都会产生一种熟悉的感觉，因为现实生活里也许真的有人曾经喜欢过一个人，也许没有说出口，也许因为某种原因错过了，也许多年以后再想起那个人的时候，依然会觉得有一点遗憾。所以当电视剧把这种遗憾重新写成圆满的时候，观众自然会被打动。它满足的并不仅仅是大家对于甜宠剧情的期待，更是一种情感上的补偿，告诉那些曾经错过的人，有些故事虽然结束了，但在电视剧里我们依然可以看到一个更加温柔的结局。而翟依莹和沈浩南也让这种感情有了更加具体的样子。他们没有把爱情演成永远轰轰烈烈的烟火，而是让爱情变成了一盏一直亮着的灯，不刺眼，不喧闹，却一直在那里。这或许就是成熟爱情最美的样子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们喜欢轰轰烈烈，希望对方每天说我爱你，希望每一次见面都充满惊喜。可是到了后来才发现，真正能够让人安心的爱情，往往不是那些漂亮的情话，而是当你需要的时候，对方一直都在。你开心的时候，他陪你笑；你难过的时候，他愿意听；你做决定的时候，他尊重你；你害怕的时候，他告诉你不要怕。这些看起来很普通的事情，才是爱情真正能够持续下去的原因。所以暗恋成婚真正想讲的，也许并不是暗恋最后一定会成功，而是告诉我们，真正值得等待的感情，需要时间，也需要勇气。喜欢一个人并不难，难的是在漫长的时间里依然愿意珍惜这份感情。更难的是，当机会真正出现的时候，你愿意勇敢地向前一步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翟依莹和沈浩南的故事就显得更加温柔。他们之间的爱情没有突然降临，而是一点一点积累，一点一点靠近，最后终于从一句没有说出口的喜欢，变成了真正可以携手走下去的关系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观众会喜欢这种类型的故事，因为他没有告诉你爱情一定要多么轰轰烈烈，他只是轻轻地告诉你，有些爱可能藏得很深，但只要两个人最终能够看见彼此，那么等待就有了意义。如果说暗恋成婚最让人心动的一句话是什么，也许就是有些爱情不是没有结果，只是它的结果来得比较晚。从暗恋到婚姻，从沉默到坦白，从错过到重新遇见，翟依莹和沈浩南用一种温柔的方式，把一个关于等待、陪伴和双向奔赴的故事呈现在观众面前。而最甜的爱情，从来不是每天都有惊天动地的大事，而是很多年以后，当你回头看的时候，那个你曾经偷偷喜欢过的人，依然站在你的身边。这一次，不需要再隐藏，不需要再猜测，也不需要再问你到底喜不喜欢我，因为答案已经写在了两个人共同走过的时间里。有些爱情没有华丽的告白，却可以用时间证明真心；有些人没有轰轰烈烈的出现，却最终成为了你人生故事里的最后一章。而这或许就是暗恋成婚最甜也最温柔的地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种多年暗恋最终双向奔赴的爱情故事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你觉得爱情里最重要的是心动还是陪伴？我们下一期再见。